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《高高講客話》，我係明珠。今日呢，你我來做嘅第一個料理呢，什麼一定會當中意，就係第一個英文說叫做 pancake， 我們直接翻做客家話呢，就叫做鬆餅。而且今天呢，我要用再來米粉做這個米鬆餅哦。我們來看看用伴奏。那再來米呢，也是我們今天學到第一個詞，就是蘸米。蘸米，好，再來米粉，我把它倒進來之後，一般來說我會喜歡放鴨蛋，因為鴨蛋會比較香一點哈。我加一點點糖下去，稍微的先調味一下下。好，現在我的呢鬆餅的這個已經調好了，我要下去嘍。就是差不多1勺匙是一個吼，就跟煎蛋一樣，一定要一面給它煎熟之後再把它翻面，不然就會不漂亮了。我現在呢已經煎得差不多，而且啊，因為用煎的，其實還有另外一種感覺，就是它會有一點點焦香的。待會呢，我準備有巧克力醬還有煉乳，看看我的試吃員喜歡吃什麼口味，我為它來做特調。你喜歡吃巧克力口味還是煉乳呢？煉乳。那我先教你講一個客家話好不好？海陸腔的刀子就叫做豆阿，對，豆阿，沒錯。而且呢，今天呢，我們做這個鬆餅，它不是用麵粉做的，它是用米磨的粉。所以呢，我們今天要教觀眾朋友講這一整句話，就是叫做米也可以做鬆餅哦，米沒做得做鬆餅哦，米沒做得做鬆餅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們，今天學的這道料理有沒有覺得非常簡單？不是在糊弄你們啊，重點是呢，我們要吃得健康，而且啊，就發現用這個再來米磨成粉來取代原來的麵粉，吃得更加健康嘍。重點是學到新的詞，一起來複習一遍吧。來看到第一個詞就是再來米，蘸米，蘸米。第二個呢，來看到就是刀子，豆阿，豆阿。第三個來學到一整句話哦，來看到這句話就是米也可以做鬆餅，米沒做得做鬆餅哦，米沒做得做鬆餅哦。你們都有學會了嗎？其實好簡單哦，每一天都進步一點點客家話，就進步很多嘍！一起加油，我們明天見，拜拜。